三层重情。1937年，有点太旧。你乘一艘船顺江而上，你没有到达这儿，那时我还未出生。三层重情，已将春水向东流。1953年，还是有点旧。一件邦德间明彩风的大衣，穿在一个英国女子的身上，边上一个中国保姆怀里的你在看海，整个香港蒙了一层雾。英国女子生了13个孩子，只活了你和弟弟，还随你有只大船往江里驶来。1962年，真有点旧。三层江边破烂的吊脚楼，一个女孩昼夜不停的哭叫，与江水的呼吸融合。母亲抱女孩看江上，有艘大船从下游驶来，你在船里，女孩偏过脸来注视我。2020年，一点也不旧。每座城是孤独的迷宫，我坐在书桌前，数遇或是霍乱时期的爱情，用一个人抹去另一个人的存在，或是记起他，尤其是他的善良或正义。三层重情，已将春水静静向东流。